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万岁万万岁！只有万王首相定诏，写了兵犯中原，任命特称前往三关，向杨宗保调将兵将前往征讨。若辽王有意投降者，必须献出迄帮定国之宝珍珠烈火旗；若不归顺者，即时起兵征讨。若能得胜回朝，论功嘉赏，钦处。了解。为娘着敬你一杯烧酒，你若家啉这杯酒，就时时爱会记，会记为娘早日盼望你倒转来。害你准命。青帝，我敬你一杯，一路上平安。多谢知府。母亲，孩儿这撮倒转来是要来迎接母亲、知府、姐姐。倒转去京城，一来一家团圆，二来甲古庙大人见面，却想袂到临客就了此情势。请母亲赦孩儿不孝。为何至少离别多？我难舍母亲连树歌。大兵射了去江头，如今如家的大路。自古心中难尽好，劝你安心去征讨。小弟今日你也别后啊，你着皇太娘亲还大包。从此有别离，咱相逢不知着等何年。母亲啊，孩儿平安，为国你的乡走开，走开庆团圆，母亲啊喂。三万大军啊，往西征求困大武，做英雄啊！山少放路，树木倒，这个五行定，将如何？万岁，咱何不派人前往搜索路径，绕道而行，以免耽误正式行程啊！也是等赵先锋倒转来才过来拍算。开禀万岁，正面道路全部被山石拦住，大军无法度通行啊！那安尼，敢讲无别条通路通过就西了嘛？我嘛唔知影。什么？你唔知影？本岁响应元帅，调兵照将，本来是要命
并将军为先锋，是你自称知影讲这个西寮的路径，则定你为先锋，你竟甲我口无言啊！元帅啊，实在是安尼啦，我都较会对元帅啦，毋则赵掌柜，你甲启明本帅来啊！在，出征手，紧元帅，请你息怒，元帅。并将军，你免为伫讲上，伊甲启明本帅该斩不能杀。元帅啊，我嘛毋是讲真是拢袂认的路啦，雨落到遮尔大咧，对无？山拢崩落来，树仔拢倒落来啦。我知影的路都拢叫树仔甲我查查咧咧。无安尼啦，等下较好天哦，我搁出来详细恁一遍啦，绝对保证咱行有路啦。后代雨停了后，你若甲我找无出路，我就定做你狗头。是。我甲元帅讲，我知影西寮的路，但两条毋知对倒一条。但即摆毋知路啊，看要安怎就好。遐一个错错，我来问。喂，退台啊！退台啊！你咧叫我啊？退台！臭爷啊，叫死五句。叫我啊！退台！我问你啊，这西寮是两条腿倒一条去啊？你讲啊，你唔讲，你咪剑杯啊，对头甲你敲断两边。将军，你要问咯，你就叫我放开，我毋才会使甲你讲。放开就放开啊！几无久。这个人要问路，佫遮尔歹，我即摆就甲报毋着路，互伊去拼毋着去。那你啥了啦？对倒去了。将军，这条细条路吼，就是通西寮的啦。对倒去就是西寮。对遮去就是西寮啦。你莫左右啦！即摆我已经知路啊啦，我就带心来去，遐番仔兵甲抬两个啊，来去甲元帅献功，看伊还佫讲我是匹夫的，惊！哎呀，你这个莽夫啊，问路佫遐尔歹，吼！你哦，你即摆要行对神仙过去啊！班长，开枪！宋将，我甲我贵帮将我依旧，你为何兴兵犯界？白老师，看见你内兄是安兵，我的总兵，将你的头壳甲你变动来，互我听你讲。我国龙主归顺你宋朝数十年，恁帮为何分兵？分明藐视我国是无勇敢的人。点位，恁爸早就要爱你